我们看到这个郑文灿他在选前真的是开工剪彩的频率很高，像这个龙潭公园的立体停车场的启用典礼是在11月17号跟蔡英文总统一起剪彩的。那时候蔡英文总统还讲说，这是中央跟地方合作的典范啊，而且盖得很漂亮，因为它那个腹地盖得很小，就很小，所以盖起来，而且用中央的前瞻计划来做支付。那我们看到现在这个 U 型的这个回转车道，如果完全停满的话，技术再高超，八库四五次都是很难出来的。如果停满，你只能整个八库道这完全的车道再下去。所以我觉得说，这个很明显就是一个设计不良的状况嘛。所以我觉得刚才交通局在讲说无设计不良，那、你叫使用者怎么办？很明显就是使用这设计不良啊。所以你其实相关的状况不只是这一次龙潭的公园的停车场。在选前，大家还记得在这个的总图要赶着开工，后来赶着完工，后来是我们把它挡下来。为什么？当时候连消防法规那个消防地毯的勘验都没有通过，他就要剪彩，就要让民众下来试营运呢。所以你看到说郑文灿在选前这些公共工程有这么多的状况，其实张善政他面临一个状况。他必须要一一的去检视，而且这个检视不是说今天我一定有弊案，或是我一定要去找你麻烦，不是，今天就是站在民众的角度，安全性有没有状况，你的使用上有没有状况来做这个检讨。那我觉得在检讨过程中，张善政就遇到的问题啊，就是我人力使用的问题，我有一些公共的人才，我要用机要聘用的部分，我怎么使用？那现在桃园市政府就遇到一个状况，其实不是这个机要缺任满，而是检任缺任满，也就是今天不管是郑文灿，他对外宣称我机要全部都请辞啦，全部机要都是你的人，可这些机要的缺就没有相应的检任缺让他们履职嘛，那等于就是你等于是卸任前把你的人全部升出来嘛，那我觉得持平来讲啊，我觉得这些在选前被你升任的文官。我觉得选后可以看他的表现，如果他表现好，我觉得持平使用不分蓝绿都是好事。可是如果他是站着茅坑，而且没有作为的状况，而且是从容的状况，我觉得就算不是一级主管，都要叫来议会高度来检验。嗯，梅娟。我觉得其实就我们刚刚讲到台南县市的台南市这个议会的问题的话，我其实某个程度来讲，我觉得政党轮替是这个好处就是说你长期执政20-30年之后，其实难免的就算你一开始标榜改革、标榜清新，其实到最后都会有很多的一些沉疴存在。所以我觉得对于目前不管是新竹市也好、桃园市也好，他们上台之后都努力的要去检视相关的工程安全跟工程弊端，我觉得是值得鼓励的那所以尤其像这个桃园的这个停车场，它不但是蔡英文去剪彩，我看还得到国家金质奖，所以代表说它这个建筑物本身是非常的高品质的。但我觉得台湾的地方县市最近这些年留一个很严重的一个，我觉得一个迷思，就是说大家很强调设计力，要把设计力、文青感新创放进去，但是功能性本身可能因此而受到了一些影响，说看起来都很漂亮，但是真正实不实用呢，可能就出现很多问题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